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义乌平哥啊，今天又来到咱们神秘的库存村，今天来给大家看一看，看有什么好的优势的产品啊，走去看看。在街边上发现这个冲锋衣啊，也是当下最火的产品，里面还加绒的。是冲锋衣。哎，老板娘你好，这个是冲锋衣是吧？这个怎么卖的？两百多件，全清的话25。200多件，全清25啊？哦，那是很便宜啊。只有200件吗？后续要货还有吗？有的，有10000多件。有10000多件是吧？这个确实是有优势，男士女士的都有吗？冲锋衣男女都同样穿，它是对，就是大小码就是吧？对，尺码是全的是吧？是吧？有5个码。有5个码、哦，那是很有优势的。这个里面还是有加绒的啊，那种摇粒绒还是什么？25块确实是有优势啊。我跟大家试穿一下啊，这件子我不知道合适不合适，里面还有绒呢，这可能是摇粒绒的还是什么绒？是我太放了吗？还可以啊，主要是它这个防风防水，保暖效果还可以，毕竟这样一个价格嘛，确实很舒服。那方便你们，老板要吧？你就这样穿了好了，这件买了。还行吧，还可以。好，今天那个由于时间关系的话，我们就到这里。想要了解更多义乌的一手资源，请记得关注义乌评哥，拜拜。